它比我的洗脸盘还大哎！我在南城吃了不下5次的川菜店，今天和朋友过来发现有团购哎，我们花了88吃了整整6个菜，吃不完还要打包那种。我超爱他们的水煮生鱼，真的好大一份啊！光这盘水煮鱼原价就78啦，里面的鱼肉好滑溜哦，还有好多配菜，汤汁用来拌饭啊，真的贼香。辣子鸡分量也好实诚，还是去骨的，甜辣口味很开胃。套餐还有蒜香骨、手撕包菜、大盘蒸蛋和青菜豆腐汤，清澈4个人也管饱。喜欢川菜的真的可以冲！